这可不是你媳妇儿，她叫她妈，对，叫我爸，对，那我离过婚，对呀，对什么对呀？这哪儿跟哪儿啊？哎，对对对对啊！不，哎呀，不对不对不对，全乱了。哎，这样，我跟你说啊，她是她妈。干妈，你是他爸，亲爸。至于他亲生母亲是谁，只能问你，我们谁都不知道。多亏有了杨妈。